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猪尾巴，还进了辣椒。好吃。猪尾巴，还真的好滑呀！红烧肉，细炸小黄鱼，排骨，小河虾，黑豆芽。
兄弟姐妹，吃饭喽！今天吃麻辣鸡爪，还有牛肉丸子，这个豆角。牛肉丸子，虎皮京椒。拜拜，好吃。兄弟姐妹，吃饭，今天吃煎辣椒，还自己做的茄子，先吃个辣椒。刚刚下班回来，外面在刮风。
自己做的回锅肉。这个茄子，豆角。兄弟姐妹，吃饭了。今天吃的炸鱼，还有炸的金针菇。先吃个金针菇。特别脆。炸鱼，
炸茄子。回锅肉。吃满头大，拜拜，兄弟姐妹吃饭喽！今天吃红烧肉还是吃炸鱼？今天吃个炸辣椒。炸鱼。红烧肉。
有点热。拜拜。哥哥姐姐吃饭了，今天吃红烧肉，先吃个辣椒。自己做的虎皮辣椒。吃个红烧肉。凉拌黄瓜，咸萝卜，面筋。哦，太满足了。
拜拜，明天见。